当台湾迎来一波波的低温，而南半球的澳洲则是在酷暑之中，超过40度的高温，加上天气干燥，导致澳洲南部森林大火不断，损失相当惨重。熊熊大火越烧越烈，强风助长下来之后是一发不可收拾。澳洲南部最近因为极端天气所苦，气温飙到了46度，天干物燥，引发森林大火。2号晚间的火灾已经摧毁了至少5栋房子、2个棚屋跟1辆消防车，还导致1人失踪。维多利亚州还有数千公顷的土地被毁，另外也分别传出多起小规模森林火灾的消息。消防单位警告当地政府，最坏的情况可能还在后头。